然后有一个小朋友就被降级了，就是他踢档了，然后就旁边，然后他在玩泥巴了，玩了五堆泥巴，然后那个就有一个。然后他就起机了，起机之后，旁边人就问他说：“你是谁？”他说：“我是那个霞海城隍。”他说：“那你来干嘛？”他说：“我云游到这边。”然后日治时期又比较不相信这种道教的神怪，所以就把那5个泥巴人就要丢到旁边的，比如说有点像大河沟啊什么之类的。那后来就变成有这个传说下来。所以他们就说把这5堆5个小的捏成一尊霞海城隍，就变成那边开始有供奉霞海城隍。这个城隍比较辛苦一点，他来就先到淡水，后来去艋舺械斗完，来到大稻埕嘛，所以在这边。所以他来的今年到2020年是200年没有错，可是这个庙才160多年嘛。泉州以前叫同安嘛，好，然后现在叫做后溪，那边有个峡城嘛，以前的它这个霞海就是峡城嘛，它海是因为最靠近它的城门叫临海门，好，所以就那个霞海就出来了。那当然后来这一尊月老怎么来呢？就是一个妈妈担心她的小孩娶不到老婆嘛。他们其实已经全家都移居美国，你看50多年前那个时候啊，然后偶然的机会回来跟城隍爷求，当什么都没有的时候，都一定是找主神啊，就是他什么都要管这样子，然后就求到了他就回来说，就是跟我们当时的庙祝成功了啊，不然不要让城隍爷那么忙啊，你去泸州找一个王道瑞老师，他是当时的国宝大师，雕了一尊月老来。然后还愿这样，而让更多的年轻人可以找到对象。另外一个是他那个时候就看到一个状况，就是像少子化的状况嘛，因为大家都好像不太结婚，不太生小孩。那这样子，我们国家的未来怎么办呢？那要结婚生小孩，总要先找个对象嘛。回头一看，我们有一尊月老在那里，他就开始把月老的文化带起来。然后日本人、年轻人日本的一些报道也开始，所以就有人开始往这边走。那当然有人这边走，就有人成功，就会消息就会出去嘛。然后从一开始可能100-200队、200-300队的答谢成功，到后来变成现在平均大概是1年是6000多队。哦，对，就是他们我们怎么知道呢？他们就会带着喜饼回来还愿，别人来还愿的这个喜饼哦，那我们都会拆装在这边哦，跟大家分享。各地都有，不管都有台湾人或者是华人嘛，对吧？所以当然月老又是一个很柔性的东西嘛，对吧？谁不想要谈个恋爱这样？所以博文姐就常常讲说，今年她最常讲的一句话就是说，疫情一定会停止，但是爱情不会啊，对啊。然后最高的那一年应该是2008年的9316对，婚姻法还没过的时候。大概就已经有蛮多来参拜，当然我们都不会说破嘛，我们就把它当成一般的伴侣，然后就会有2个女生或2个男生，就说我们要来还愿这样，然后就还愿嘛，我们就照一般还愿的流程去带他。有一个就是同婚的这个联盟嘛，就是他们印了一些小红包袋，上面就是讲一些可能关于同性的多元成家的一些事情啊，好，然后要来跟月老求嘛。然后没想到那个的2年之后过了，然后他们还在就是过了的那第1天去登记，因为我就把那边又翻出来放到粉丝专页上面，然后他就被敲出来，他被 Q 出来，就说那个谁你在哪里这样？他说我们已经登记有去还愿了，就很有趣啊。要先拜这个主神城隍爷。城隍爷当然就是保佑平安顺利赚大钱嘛，然后月老就在我们的左手边这边，下面有个爱心，好，有3句话了哈，城隍爷做主，月下老人帮忙，众神明保佑。好，那这个先讲好之后呢，一样要先自我介绍，我们的姓名、出生年月日，还有住址。好，那月老当然就是要讲我们祈求的对象。类型条件在这边要讲清楚。
中间就是我们的城隍夫人啊，神龛里面中间是我们的城隍夫人，左边是我们的祝生娘娘哦，所以你会发现它是一系列的未婚到已婚、家庭幸福到生小孩哦，然后右边呢是我们的妈祖娘娘，就是拜祝生娘娘呢，在我们的迪化街上面也可以很容易找得到，红枣、花生、桂圆、瓜子，它有一些拜的东西在这里蛮特别的。一些化妆品啊，哦，然后对这个蛮特别的。已婚的就是夫妻感情和谐啊，因为它有一个幸福鞋，以前叫御夫鞋哦，那这个鞋子合在一起嘛，两双鞋子合在一起叫和谐的意思。然后这个红线跟牵钱呢，要记得就是顺时钟绕3圈，感情才会顺嘛哦。然后就收在皮夹里面。最后一定会来喝这个平安茶，因为这个平安茶就是我们刚刚那个六合砂糖，还有人家拜的红枣跟枸杞。那红枣就是希望我们早日找到好的对象，或者是我们的心愿早日完成。那枸杞就是够喝兰嘎地啦。那糖当然就是也有人说月老喜欢吃甜的东西哦，帮我们讲好话啦，或者是让我们的感情甜甜蜜蜜这样子。这就是大概一个参拜的流程。